姑娘，晚上你又要吃红烧肉，你怎么又点餐了呢？你爱吃红烧肉。就一个毛没有啊！我刚才洗的时候撸到了，感觉有毛。有。剃吧，剃那个。该散了。有没有毛？他爷俩都够呛能吃。就是，我看他们都吐出来了。今天外边下雨了的，刚才接萌萌一路上伴着雨回来的，这功夫好像不下了。是不是刀不快了？我磨吗？磨吗我？那还不蹭了吗？孩子吃肉吃不够了，你这边。挨浇了没？挨了。啊？挨了。大吗？那时候下来？大，最大的时候。现在不下了吧？不下了。哎，什么味儿这么香？我刚才在哪嘎呢？刚出来。想睡了？哎，挺快的。狗蛋洗了吗？好香啊！啊，行。你猜这啥？我那种鸡味儿。天天吃鸡呢。那是啥呀？反正肉味儿。我爸是啥？你姑娘要吃啥？我怕要，嗯，哎呦我去，闺女不腻吗？我听都腻。天天红烧肉，天天红烧肉的。昨天老师说的，奶奶吃饭呗，吃吃呗。上那边吧。你好，老板。你这还崩着呢，刚才。哎。我带你二娘家吃的茶子，晚上两点，两点多钟，没检查上啊？啊，没拿身份证，忘拿身份证。那明天去办检查？明天要去。我爷俩吃啊？嗯。你咋的了？我三点多吃的饭。哎呦，我们快点，快快快，就咱俩吃。姑娘，你快点，你爸说的没明白啥意思吗？你爸要抢了。哎，我这菜还用溜啥呀？不用往中间放了，往姑娘门口放。上嘴，刚出锅的，确实好吃吗？稍稍有就都咸了，但味道非常肥，来块肥的，哇，哪来的好血？让乎了吗？嗯，你俩不是不吃吗？我们俩陪你们呀，不用，我们俩多没意思啊，不用，我俩不用，我吃点生菜，我吃妈妈忘不掉了，你不愿意吃这玩意儿，不用这么说，大家他这样吃三天两头的吃我吃不了，嗯那太腻了，我服了我。姑娘，你给我干服了。再不要吃了啊，过两天再吃吧。你这有干口吧。买点那个什么牛肉，我爸整点牛肉汤喝呀。嗯，牛肉汤。嗯。你改成这样的呗。牛耳吧。嗯。